大家好，今日 AI 分享开源的 Android 白噪音应用。这是一个专注于白噪音播放的 Android 应用，提供雨声、篝火、雷声、猫咪呼噜、鸟鸣、夜虫等多种自然声音，帮助你放松、冥想和入睡。下载简介中的网盘链接，手机安装 APK 文件，打开它，然后就可以选择白噪音了。白噪声还可以组合。OK， 分享链接我已放在简介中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快去下载吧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整合包很厉害，记得点赞关注我。更多创意工具和玩法，我会持续分享给大家。再见了。